地方，靠近这理想是靠近悲伤，总说要放，找不到哭的地方，想着你的我比烟还凄凉，没说完的话还挂在嘴上，怎么选择生活的步伐，新的成长伴随着他人眼光，怎么躺在绿草地看你儿在地上，你拥有一颗耀眼太阳在心上，滋养大地和喧嚣的肮脏。妈妈，妈妈，我跟你说句话。坐这边。妈妈。